塑料的，这也是塑料的，喂，好环保啊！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带你们看一台非常迷你的空调，但是它的室外机非常迷你，室内机非常霸气啊。一个呢是一体的，这个呢看着不像一体的，但是它确实是一套啊。空调是2023年4月份生产的，32环保型制冷机，新国标3级能效。我们来量一下它的内机的尺寸有多长啊？你看它这个有94，我的妈！比人家美的的 1.5T 的空调还长，但是它非常的扁，哎，这空调非常的扁。美的的呢是比较膨胀，比较圆滑。它这个内机设计的挺有意思的，看起来根本就不像个一体的机器，塑料的。来，孟师傅近距离看，这个盖盖是塑料的啊？为什么不是铁的？可能是这个，我感觉可能是跟环保有关系啊，塑料比较环保啊。我们看一下啊，看看它的底部，我们仔细的看一下啊。我不知道它有没有做防锈啊，但是我不管它有没有做防锈，它确实是生锈了啊。这才1年啊，看见没有？每一个底角都生锈了。我在想，你看这边也生锈了。我在想，如果这个空调，假如用个3、5年、5、6年以后会什么样？我们现在把它外机拆开了啊，很有意思的一个，我觉得。这样做呢也是合理，毕竟它的外机就这么大。来，孟师傅近距离观察一下，这空调室外机居然是1排半的哦，但是它的1排半，你看它的1排半非常的短。我跟你讲，它的1排半跟我们的是多少啊？大概啊是53啊，它的1排半一层的长度是53，然后再加上这个半层的话是25，53加25。等于多少？78啊，78。它其实相当于也就是我们一个正常的单排的那个室外机啊。你不要看它是1.6、1.5排，但是它的这一块，那这一拃的空间它是没有用上的，因为它堆放了其他的产品。再说一个事儿啊，这个机器的外壳啊，80%都是塑料的，看见没？这也是塑料的，喂，好环保啊！扬子空调环保，起到了带头作用啊。这个也是塑料的啊，我再给大家看一下，看见没？这个也是塑料的啊，它的外壳有80%都是塑料，但是这边有一根铁的，这个铁呢在这就单独的一根外壳连的，就在那一根在那立着，都是塑料的啊，外壳都是塑料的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。你别看我这个什么塑料不塑料啊，铜管粗与细，那长还是短，我价格在这儿摆着呢，价格确实非常的实惠啊。讲实话，这空调价格确实实惠。我们有一说一啊，不能讲人家哇这空调用料少，又是塑料，但人家价格在这儿摆着，你买的时候你就花那么一点点钱，你还想做什么事儿呢？对不对？一分钱一分货。如果说你花了2、3千、3、4千买这空调，还会出现这种产品的话，那纯属就是厂家有点对不住人了。但是人家这台不是，人家价格就是实惠，主打的就是经济实用啊。滤制电机设备啊，然后这款电机的话采用的是铝线的啊，外机的这个风扇电机是铝线的，室外机重量16.5公斤，正常啊。压缩机终于看到了啊，海力的压缩机，上海海力电器啊。海力的压缩机，然后这款空调的话，它采用的是毛细管啊，但是毛细管你看它还做了一个小扎丝啊，一般人就是包起来就行了，整个小扎丝还可以啊。湿通阀是3花的啊，主板呢它采用的是平行散热啊。扬子作为老品牌，这个焊接工艺还是可以的啊。讲实话，好呢就是好，不好呢就是不好，它这个确实焊的还可以。然后刚才湿通阀那边我看过了。也还行，那多少有一点点瑕疵也正常，里边有一个有瑕疵啊，但是也有的品牌我跟你讲到处都是瑕疵，但它这个还行啊，怎么样不能说吧，我感觉有点中规中矩吧，但是也有优缺点啊。优点呢就是价格便宜，用料还可以，焊接工艺也还可以，然后缺点呢你也算不上啊，它的这个电机用的是这个铝线的，铝线的呢确实没有铜线的更耐用啊，这一点大家都知道。还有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底板这个刚才你们都看到了，
下面已经开始生锈了。这是去年的机器啊，也就是说1年还不到啊，去年4月份的，截止到今年呢，现在是3月份，还没有1年，它已经开始生锈了。但还是那句话，人家成本虽然比较少一点，但是它给你的能带来制冷，能给你带来制热，而且这空调还是变频3级能效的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买它便宜，对不对？你花了这么一点点的钱，你享受到冷和热能给你带来的这种好处，也是值得的。一分钱一分货嘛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吧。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